台湾有许多地底的管线年久失修，其中夹带着许多重金属还有杂质，光是煮过是不够的，所以我们每天喝的水可能都是二次污染的水哦。你看滤芯这么脏，我们平时喝下去的水可能就是这么脏了。上次呢，在节目上有看到这一台，真的有被惊艳到。后来呢，我才知道 iWater 有通过美国国家卫生基金会 NSF 全机认证。那市面上呢，有许多品牌只有滤芯通过，却谎称全机通过，这种水质确实是有问题的哦。而且认证编号呢也非常的重要，每一个编号代表着不同的意义。像是 iWater 有着 NSF 401号，代表着能去除成药、杀虫剂、环境荷尔蒙等新兴污染物，它也是最高等级的生饮水，也是我们2019中华台北羽球公开赛大会唯一指定的饮用水。除了刚刚那一点之外呢，我才知道市面上大部分的净水器都是用紫外线来杀菌，虽然病菌死了，但是尸体却还残留在水中，真的超恶心。那这款 iWater 呢，是用孔径非常小的精密陶瓷滤芯，直接可以把病菌阻挡在外，水才是真正的干净。再来呢，就是料理的部分非常的加分，因为这一台是用有多国专利的金字塔磁化器，它是模拟地底的磁矿层，将水赋予接近人体频率的自然共振磁能，能提升优化人体感官，让我们可以品尝出食材最自然的原始风味。再结合磁能水的高渗透以及高含氧的特性，让我们人体更容易吸收与代谢，让我们每天呢都可以神清气爽，元气满满。大家一定也会跟我一样半信半疑，但是自己在做料理的时候呢，就会先把肉类浸泡在水中15到20分钟，在煮沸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血沫真的变得非常的少，而煲出来的汤呢也会变得更加香甜。另外 iWater 它不需要插电，不用煮沸，也不会排废水，每年光水电费就可以省下好几千块，是不是非常的环保又节能呢？而这个微电脑显示器也非常的方便，它可以显示出水的流量还有换滤芯的时间，可以说是365天让人放心的小管家。最后呢，燕佩还要提醒大家，如果想要买净水器，最好选择在地经营的老品牌，不要等到换滤芯的时候才发现厂商已经撤出台湾市场，那可就麻烦咯。自从认识 iWater 之后，我就变得更爱喝水，